三四，庙口的小巷，柑仔店内面，问我心爱的春娇伊。我足怀念少年时，粗人甜甜的阿婆水。我天生就浪漫，情怀细腻。感谢有你陪阮身边二三。你深情的西米露，少年开，海角拉头洗一边。咱的梦，春娇爱水1、2、3、4，停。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呢，是谢怡君老板和她的老公陈水义先生合唱的《春娇爱水意》。这首歌同时也是现在3立天道连续剧的金曲片头这首歌呢，我们来看一下，作词作曲是好棒棒的石国人老师。这是一首降一调这里这个一1、2、3的一等于这个维他命 E 的 E 就是告诉我们这是，然后旁边呢有一个英文小写的 B， 这个 B 是降记号的意思，所以这个一等于降一，是告诉我们这是降一大调4拍子这个写上面一个4是4，一个小节有4拍，下面这个4呢是说4分音符当做1拍有同学问我，老师你4分音符行做什么款？来，往右边看，这个黑色的豆豆呢有一根直直的线往上，这个就是4分音符五线谱里面4分音符就行做这个款等于120这一串数字是告诉我们说你速度要唱多快，1分钟心跳几下72上下。那我们这首歌呢1分钟有120拍这就是这首歌的速度。好，来我们来看主歌。这个庙口的小巷，柑仔店内面来，我要提醒大家，我用黑色的圆框给它空起来，就是提醒大家这个字是什么。这里有用红字标注，这个是一个闭闭口音，就是这几字读完的时候，上下嘴唇是合起来的，是闭着的，是个闭口音。咪嗦嗦啦嗦，咪咪瑞啦哆，咪嗦嗦啦嗦，咪咪瑞啦哆，咪1拍，嗦嗦1拍，拉嗦也1拍，然后这个嗦呢又延长1拍而且有一条弯弯的线把它连接线把它连起来，所以我们唱谱的时候，后面这个不清楚的时候呢，不用唱咪嗦嗦咪嗦嗦拉嗦咪嗦嗦拉嗦2，我数2就是后面的这个不清楚的嗦。来，再一次咪嗦嗦拉嗦2，咪咪瑞拉哆，多1拍庙口的小巷，柑仔店内面，庙口的小巷，柑仔店内面。这首歌你看，伊速度是偌济8字呢，这么紧，所以呢，咱唱的时阵呢，请大家唱轻快一点，轻快一点怎么样？你的幻想讲你的身材敢若40公斤、50公斤尔你在跳，你在跳跃的时候往左跳往右跳，多么轻巧啊，是不是不通80公斤在跳跃蹦蹦蹦那么用力那就是太重了我们要轻轻巧巧的，轻巧而且要短短的庙口的小巷，柑仔店内面，咪嗦啦啦嗦啦啦，哆嗦2、3、4，咪嗦啦啦嗦啦啦，哆嗦2、3、4。有发现吗？春娇叶春只有半拍，娇呢1拍，然后后面还有一个哆要高上去又半拍所以娇呢要唱一拍加半拍，但是娇这个哆我们要唱什么？要唱这个娇的尾音收尾音。娇的尾音是什么？我们把娇念长一点，娇，所以这个哆要唱乌
咪嗦啦啦嗦啦啦哆嗦二三四。来，我们唱歌词。问我心爱的春娇姨，刚刚说了这要唱乌有没有？问我心爱的春娇姨，还有这个娇后面的这个哆。第四拍的后半拍，我们知道哈，我们之前也讲过四拍啊，四拍子的节奏是怎么样？强、弱、中强、中弱。第一拍强，第二拍就比较弱，第三拍呢又中强，第四拍呢中弱，所以这已经是弱拍了啊。弱拍又后半拍，那当然春娇，春娇，这个轻轻的上去就好。来，我们从头。庙口的小巷，柑仔店内面唤起，问我心爱的春娇姨。姨有转音，小小的咪在这里怎么办？咪嗦一，一二三四，庙口的小巷，柑仔店内面，问我心爱的春娇姨。二三四，我足怀念少年时。啦哆哆啦啦啦嗦嗦咪，啦哆哆啦啦啦嗦嗦咪。少年时，这个时有一个转音，瑞咪。少年时，少年时，来，我们从前面来。我足怀念少年时，我足怀念少年时。咪瑞哆哆啦西，这个半拍。这个一拍合起来一拍半，唱完马上接初恋初恋啊！所以才袂使搁停啊！你跟他一旦换气呢，对不哈？来，咱唱歌词，然后后边接这个歌谱啊！来，我足怀念少年时，咪瑞哆哆啦，嗦嗦啦啦瑞。咪瑞哆哆啦，嗦嗦啦啦瑞，初恋甜甜的阿婆啊水，初恋甜甜的阿婆啊水。来，按头前来，我足怀念少年时，初恋甜甜的阿婆啊水。接下来也是一样，追二三，哆瑞咪咪，瑞瑞咪也是一样，跟这里抽卵，这个小抽卵的头前加赶快，无休困哦，一咪，然后直接到第四拍，加嘛就追二三，哆瑞咪咪，瑞瑞咪，瑞咪咪瑞哆，来，再一次来，忘了给大家提醒了哈，头前这句呢，庙口的小巷。柑仔店内面，问我心爱的春娇姨，我就怀念少年时，初恋甜甜的阿婆仔水。这两段呢是男主角陈水义唱的，搁说了呢，换叶水母的谢老板谢玉金要来唱来，哆瑞咪咪，瑞瑞咪，瑞咪咪瑞哆。我天生就浪漫，情怀细腻。我天生就浪漫，情怀细腻。拉嗦拉瑞哆哆，咪嗦二三。拉嗦拉瑞哆哆，咪嗦二三。感谢有你陪阮身边二三，感谢有你陪阮身边二三。来，从我来。哆瑞咪咪，瑞瑞咪，瑞咪咪瑞哆。拉嗦拉瑞哆哆，咪嗦二三。我天生就浪漫，情怀细腻。感谢有你陪阮身边二三。感谢的感空夸又是个闭，这个闭口音，我们一起读一下。感谢，对，要闭口，记得陪阮的陪呢，这个字比较特别哈，你要准备一个无的嘴型，发一个无的音，无，然后后面呢读问，这个字叫弯转，那个它个弯啊，来问，这样就是问哈。感谢有你陪阮身边二三，嗦啦啦嗦啦哆啦嗦咪瑞瑞哆。嗦啦啦嗦啦哆啦嗦咪瑞瑞哆，你深情的西米露少年开，你深情的西米露少年开，
瑞咪咪哆瑞瑞哆瑞二三，瑞咪咪哆瑞瑞哆瑞二三。哎，来，我们给大家细部分解一下。海嘎拉头哦，就是西装头啦哈。你阿个有头前呢哈，这个谢玉君唱什么？你心情的西米露就是西装啦哈，有少年开哦。穿起来看起来很年轻很少年哦，来海嘎拉头就是西装头了哈，梳一边啊，就旁分啊，旁分。海嘎拉头洗一边，海嘎拉头还又延长了这个半拍啊，这个所以这个 C 呢就变成后半拍加前半拍啊，这个 B 呢又后半拍啊，所以海嘎拉头洗一边2、3，好，接下来呢？刚刚是男生唱完，女生唱，接下来是两个人合唱。咪瑞哆听拉嗦，咪瑞哆听拉嗦，瑞咪瑞哆2、3、4、5、6拉嗦，咪瑞哆听拉嗦，瑞咪瑞哆2、3、4、5、6，咱的吧。春娇爱水1、2、3、4、5、6，咱的帮春娇爱水1、2、3、4、5、6。唱到这边，主歌就唱完了。哎，来，我们来把主歌连起来，来。庙口的小巷，柑仔店内面，问我心爱的春娇伊，我足怀念少年时初恋甜甜的阿婆仔水，我天生就浪漫，情怀细腻，感谢有你陪阮身边2、3。你心情的西米露少年开，海角拉头洗一边2、3，咱的梦春娇爱水1、2、3、4、5、6停。为什么我说停呢？你看这个副歌呢这个第2拍1拍2拍，第3拍的前半拍呢休息。后半拍才下歌，对不对？1、2，哆瑞哆啦啦嗦啦嗦啦啦嗦哆啦。1、2，哆瑞哆啦啦嗦啦嗦啦啦嗦哆啦。哎，我们看歌词，人生行到变欢喜啊，人生走到头发都白了，年纪有了啦哈。资深公民了，对不对？力缓步力啊，你那个步履呢越来越慢了哈。年纪大了也走不动了，对不对？步履也变慢了哈。来，人生行到哆瑞哆啦啦嗦啦嗦啦啦嗦哆啦。1、2，人生行到别发时，你缓步力，过一摆来。1、2，人生行到别发时，你缓步力，嗦啦哆瑞哆啦嗦2，嗦啦哆瑞哆啦嗦2。岁月抹袂去你的水，这个头前呢那个这首歌呢，拢总有2个水自来水的水头前咱有看到无？阿婆啊水。阿婆在水，这个是水这个是喝的水阿婆啊水这档呢，他写水呢是很漂亮岁月抹不去你的自来水嘛，不是岁月抹不去你的水你很漂亮了哈。好，来嗦哆瑞哆啦啦嗦啦嗦啦啦嗦哆啦嗦啦哆瑞哆啦嗦2。来，不过这个水呢有一个转音，拉嗦水，再来一次，来，我们从副歌来。1、2，人生行到别发时，你缓步力，岁月抹袂去你的水。过一摆，来，这个是陈水一唱的来。1、2，人生行到别发时，你缓步力，岁月抹袂去你的水。咪咪嗦啦啦嗦啦啦嗦咪嗦咪瑞咪，来换
谢老板谢怡君的来，一二咪咪嗦啦啦嗦啦啦嗦咪嗦咪瑞咪，你是我买的买的树啊树相机，一二你是我买的树啊树相机。大家如果有在 YouTube 上面有欣赏谢怡君和陈随意两位的这一对贤伉俪呢演唱的 MV， 那你就有听到这个谢老板在唱这一句的时候怎么唱？你是我买的树啊树相机，它的重拍在哪里？第一拍跟第三拍因为而且我们这是前面有看到，这是四拍子嘛，就是一个小节有4拍这个歌曲呢，那我们刚刚最前面呢也有解释，那它的重拍在哪里？在第一拍跟第三拍。那这边呢谢老板怎么唱？你是我买的树啊树相机，正好所以大家这个地方要强调一下，再来一次来，一二，你是我买的树啊树相机，咪瑞哆啦。咪瑞哆啦啦嗦嗦嗦啦瑞二三，咪瑞哆啦啦嗦嗦嗦啦瑞二三，你的脾气有天生的故意，故意的故呢有转音，嗦啦瑞故意，你的脾气有天生的故意，你的脾气有天生的故意，故意故意，这个收记得带进来来，我们从人生来，人生行到白发时，你缓缓步履，岁月抹袂去你的水。你是我买的树啊树相机，你的脾气有天生的故意。咪瑞哆哆瑞哆，咪嗦啦嗦嗦啦咪，再来一次来。一二三，咪瑞哆哆瑞哆，咪嗦啦嗦嗦啦咪，世间的情义，不是称重就较贵。情义不是用称的是什么？拿出诚意来拿出真心来那哪是用称的是不是？来，世间的情义，不是称重就较贵。咪瑞哆瑞咪瑞瑞咪瑞哆。水麦这个丑呢有2个音，咪瑞瑞咪瑞哆，咪瑞瑞咪瑞哆，水麦无得比，水麦无得比，水麦无得比。第一遍的时候呢，唱水麦无得比，在这里1、2、3、4，接下来间奏12小节。来，我们从世间来，咪瑞哆哆瑞哆来，1、2、3，世间的情义，不是称重就较贵。人啊人，咪瑞哆瑞，人啊人，咪瑞哆瑞，人啊人。这个人要注意，就是有了一个转音哆瑞，人啊人，人哆瑞哆瑞。如果你没有这个哆呢？让啊让是什么？让啊让人啊每一根筹呢没办法比啦来所以这个狼呢要把转音带进来了。让啊让，水麦无得比，1、2、3、4，1、2、3、4要到12、2、3、4，然后呢反复这样到哪里呢？又从头然后呢继续唱，来我把它缩小一点，继续唱，又唱到水麦无得，这个高帽子2也有，对不对？1、2、3、4，然后呢然后要这个隔壁是不是2？不是，隔壁只有1那2呢所以2要从的无得比这个唱完的这一个小节32小节唱完要跳34。1、2，哆瑞哆哆瑞哆，然后有个斜钮的符号，斜钮在哪里？来我忘了了那个人生行
行到少年时啊，这里岳云老师漏那个打谱了，漏了一个蛇拗的符号啊。等一下呢大家自己补上去来按，就是说我们第二遍呢，水摆无地，1、2、3、4，1、2，人生行到别发时，要接副歌啊，然后呢要继续唱到水摆无地就结束了啊，这样子这首歌2遍半就结束。来，刚刚我们第一遍已经从头到尾教完了，现在我们来唱第二遍，连第3遍来。我们假设呢这里看一下间奏12小节来，11、2、3、4，12、2、3、4，庙口的小巷，柑仔店内面，问我心爱的春娇伊，我足怀念少年时，粗烂甜甜的阿婆水。我天生就浪漫，情怀细腻，感谢有你陪阮身边2、3，你深情的细味都少年开，海角拉头洗一边2、3，咱的梦，春娇爱水1、2、3、4、5、6，人生行到别发时，你缓缓步履，岁月抹袂去你的水，你是我歹的思相机，你的偏气有天生的故意，世间的情义，不是亲当着卡贵人，虽歹无得比2、3、4、5、6，人生行到别发时，你缓缓步履，岁月抹袂去你的水，你是我歹的思相机，你的偏气有天生的故意，世间的情义，不是亲当着卡贵人，虽歹无得比。停，这样子这首歌呢2遍半就给大家介绍完毕的这首歌轻快好听要提醒大家要唱轻短庙口的小巷，要跳跃一点每一个字每一个呢字不是连起来，而是有颗粒感，一个没有连在一起，一颗一颗不连在一起的。庙口的小巷，柑仔店内面，问我心爱的春娇伊，我足怀念少年时，初恋甜甜的阿婆水，我天生就浪漫，情怀细腻。我们为了要唱跳跃的感觉，我建议大家呢面对微笑，把你的嘴角往上面提然后呢肚子用力，一个字一个字让它跳把这个一个曲线，我们平常唱柔和是一个曲线呢，把它变成颗粒，一个这个轻轻的唱庙口的小巷，有没有发现我唱的小巷就收起来了？柑仔店内面，问我心爱的春娇伊，心爱的春娇，尤其是这个娇它第4拍的后半拍，请要轻轻的上去太棒了！这首歌轻快好听这是三立天道金曲片头陈随意、谢玉君合唱的《春娇爱随意》送给大家，希望大家练唱愉快，别忘了到 YouTube 频道来订阅、按赞、打开小铃铛，并分享给爱唱歌的好朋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